今天是我老娘的主场，看我怎么整他。谁让他昨天欺负我，倒上我精心准备的小醋。这孝子纵向谋嗨真，本来还想把这肉给你。我老娘终于要逆袭了。哟，今儿你没喊你都跑过来了，把牛排藏起来。那是想个借口。咱妈不在家，谁知道你叫不叫我？嗯，那菜的质量你看明显下降，连个毛毛肉都没有。不给你吃而已。这专门给你做的花甲还挑呀？你跟卖辣椒的是有亲戚吧？嗯，可劲儿送你辣椒。哎，算了算了，不说你了。昨晚挺辛苦的。喝个饮料吧。好戏开场了。一会儿的，这会儿不渴。表情，手机了。要是喝下去就好了。先吃饭吧，一会得想个办法让他喝下去。今天也没搞点肉。藏起来的像牛排，把肉都吃掉。吃饱饭就该告辞亲娘。哎，没纸了，在你身后呢，拿点纸。来看个操作，假装换了。嗯？难道被他发现了？嗯。一会看这醋到底谁喝了。给你饮料。我不喝，你喝吧，你喝。我的套路你想象不到。看来真被他换了。你不渴？咱俩换算了。行吧，正合我意。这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必须给我喝完。哎呦我的妈！小杨吃饭来了。哎呦呦，这有鸡腿啊！送茄子我也不爱吃啊。看在你昨天送礼物的份上，给你做点肉，但是你也得看清楚这几个字儿。哎。知道了，女人家磨磨唧唧的，啰啰巴嗦，那这还不够分啊？大哥，这是配菜，总共六个鸡腿，三个人分，还不够。儿子，你要想吃，我这个让给你吧。还是我妈最好。哎，不行，吃饭就是要一起吃，你自己不做，事儿还多。来，妈，给你的，不能总是让着你。吃饭呢，文明点。还好反应及时。我鼻子呀，这小子吃饭就没输过啥。吸火了，我叫你疼啊！Hello， 哎，于姐，你怎么想起给我打电话了？我最近挺好的，你怎么样？哎，好，你走了就都是我的。看来你孩子皮痒痒。妈，你刚说不吃，那我吃了啊。你给静心留点儿。耶，他那么胖呢，吃着面就行了。婆婆爱吃这个茄子，特意给她做的。你是不咋记性。熄火了，我叫你疼啊！我北京那个姐姐现在人家都开公司了。我鸡腿了。你最近不是爱吃醋，都给你留了呢。
妈，他又欺负我。儿子，我跟你说个事儿，过来。哎呦我的妈！这个嫂子，今天看怎么整我哥。耶！行，我也来。谢个笑纸条，邓辉又答应。假电闹丑，哥哥一定很爱喝。在假电处，不一般的风味体验。妹子给这个五，放袖子。哎，行，哥吃饭了。来了。哦，来了，我的大饺子终于来了，这是我。哎，这仨人呢，你又想独吞？合适吗？这样，今天咱们玩个游戏，这里面有三个纸条，分别是加一次、三次、五次。哎，抽到多少，咱就加这个，加多少，行吗？我同意。去玩游戏，我就没输过。我先来。五。妹，该你了。行，剩下一个是我的啦。偷偷换上值钱准备的。当当，打开吧，我的是五。哦，哎，你的是啥？我的肯定不对，不算不算。愿赌服输，要不然你就别吃了。算了算了。就这样，我研究一下怎么夹。老杨，我绝不认输。看你能耍什么花招。我又来了。一下，看我全给你夹走。啊！好了，夹完了。捡夹可不想熬人了。给你的一下，给你就不错了。这是我们的。我不服，先吃完再说。吸过我，我叫人讨厌。只吃一口可不行。妹子，帮我拿张纸。我继续想办法吃肉。熄火了，我叫人烫花。来，嫂子，干杯，干杯。哦。看这孝子多救伤狗，好戏开场了。看给你搞心底，来干杯，干杯，可要多喝点。不能浪费。这啥呀？这是啊！我太难了。